这条路去走。对，然后就是什么时候才放弃这个梦想？放弃，他现在在进行，好不好？对。来，同好听爱买一只吹包，吹过给吹包底杯，所以你有一张牙齿，更勉强。哎呦！老年打擂台，老年叫阿来。哎，俩就唔係鼓手老師嘅問題啦，係主持人嘅問題。對。好啦，今日係進入六強嘅決定賽，嚇，上禮拜啊那個流行歌曲組，變身啊，先轉移嚟啊，先轉移嚇，按響。離苦得了，好冇啦。好啦，今天還會有一位朋友會落單哦，我本人國泰咯嚇，來，夾進行比賽，介紹評審先生。一家徐先生、齊家偉先生、齊志飛先生、總飛先生。六強決定賽比賽規則，兩禮拜分數還有上禮拜分數加起來，係講最大分的人就會被人淘汰，係講平分就由兩禮拜分數做比較。Are you ready? OK， 好了。突然出現一個英文字。我要繞一下。Are you ready？ 我就剛好會這裡。Yes。對 Yes, we can, right？ 越繞越多嘞。越繞越多。啊，算了，好來。好了，比賽啦。TV 劉美玲帶來愛上。好，來。想聽你嘅身邊，永遠可以嗎？希望愛的故事唔會結束，可能冇。相愛孤單一剎，可以將思念淡希望，心中最想愛歌，唔好變老，唔好離開，可以嗎？愛吧。相愛孤單一剎，可以將思念淡希望，心中最想愛歌，唔好變老，唔好離開，可以嗎？愛上聽你嘅身邊，永遠可以嗎？希望愛的故事唔會結束，
哎呦，蟑螂歌后，是啦，唱的歌，狗歌后。哎呦，今天好深情哦哈。对呀，奶兄。对呀，哦，从头到尾，哎呀，唱给谁听的？有没有交男朋友？只有一个啦，现在只有一个。哦，你别的时候还有一个。没有啦。啊，你那一天去大卖场买东西是跟自己去还是跟男朋友去？跟男朋友啦。哦。然后呢？然后钥匙我要投诉，是他丢进去的。是你男朋友丢进去的？丢到哪里去？就放在那个车厢里，然后就锁起来。对，然后其实那天摩托车我那时候开，然后有没有就可能在讲话，然后丢进去，然后就啪。我那时候是赶时间啦，那时候是赶时间，所以我就有点慌，我就哭了，因为手机全部在里面。你怎么那么爱哭啊？对啊，你好容易哭哦，你跟哲伟老师一样哎。老师是双鱼座吗？就是万事皆可哭是怎么回事？做不得讲，我有感情的人。哦，我们是有感情的人，不是做工的人，所以我们是铁石心肠，是这样吗？不是这个意思，你比较坚强。像我们不会哭的就比较冷血。没有，你们比较坚强，比较坚强，是不是？坚强的心呐，对的。那后来怎么办？那哭了怎样？后来就刚好是有一个路人，他刚好停到我们旁边，然后就出来，然后他就看我干嘛这样子，然后就是好像很可怜这样，然后后来他就问我们怎么了，然后后来他才就是有帮我们打电话这样。然后就花了锁匠嘛，对，好像就是250还是200块，我忘记了。哦，帮你开车。对。后来钥匙就找到了，就是在里面啊，打开啊，对啊。哎，我也有这样过哎，就放在里面啊，那好笑哎，就是用手去挖也挖不到啊。对啊，因为挖整个手都红掉。后来硬把那个摩托车的椅子扛起来。对，我就把它扛起来。没有，我只是把椅垫弄坏。难怪他的手会这样。真的，原来就是扛摩托车的关系。有找到就好，有请到就好了。对啊，花小钱消灾嘛。对啊，你万一整台车都没办法骑，那怎么办？我当下真的很想就用手挖，可是可能手太大了。其实可以哎，其实现在的车搞不好不可能，头摆个 QA 查可能做的。哦，真的啊，因为俺唔知，俺我都办啊，较冇启动。对啊，都永远是查的啊，跟某通用我们 level 不一样。对啊，level 不一样。对啊。来唱嘉轩老师。实在他唱歌真的，亲如密戏，就是那个整个气氛都出来，然后全部都投入啊，真的要夸奖一下，因为包括假音啊什么那些该注意的地方都做得非常非常细，所以其他人那个准备夺冠的那个小心一点哈，这个门槛蛮难过的，好不好？他门槛很多个，加油加油哈！啊，但是美玲真的不错，这首歌唱的实在是真的很用心。不过她这样也表现她很纯真的一面，就是你们访问她的时候，她变成小女生了。然后她开始唱歌的时候，就变成雪花飘飘就来了，就很深情。对呀，就天生的歌手，加油哈！好，客家歌曲要靠你继续以上啊！对，好了，美玲，他的看一下个分数了哈，来看一下刘美玲的分数。93分，上礼拜多分？上礼拜几分？94，加起来187分。不错。所以今天的这个标准是上个礼拜跟下礼拜分数要加起来。比较高分的就可以留下来，比较低分的就可能要被淘汰。2个礼拜哦。最低分的一位。如果同分的话，要看今天的分数。对。看给咩分数？大家有了解哈？好吧，所以还是要小心一点。小心一点，不要太掉以轻心。谢谢，他跟我拜拜。收消息哈，拜拜，慢走。哎呦，杀下了一条狗的后堂哈，后堂哈，杀了你好神带了咽后起家。后堂我的。故事，温
望人生的破天涯，无法重来，认真当下。爱一遍一遍，然后一家，梦都在把起来，上爱敷衍。也讲有时间，也讲有时间，总爱晓得感谢。你爱一遍一遍，然后一家。不是新鲜骗人比你把个行，了从去悲伤，从去快乐，变我听的故事，然后自家。爱一遍一遍，然后一家，放都在把起来，上的敷衍，也讲有时间，也讲有时间，总爱晓得感谢。你爱一遍一遍，然后一家。不是新鲜骗人比你把个行，也从去悲伤，从去快乐，变我听的故事，然后自家。哇哦！哎呦，好神！你家这个真情流露，好苦哦。你有过得这么苦吗？其實應該先聊條歌曲，เรา上禮拜先歌曲係強下嘅。哦，因為我頭擺上禮拜嘛個歌行歌，強地嘅，強地嘅。因為我之前有講過，因為比啲片節目比賽時間本。平常線上講到東河啦，從開始高雄啊，啲舞台當歌是會這樣。哦，會緊張，就是會有人家，我不知道是不是人家所謂的那個舞台恐懼症啦。但是自從之前比季賽的時候，開始詩慧老師讓我講過，開始兩下又調整好嘞啊。因為應該想轉來比賽啊，是重新再調整自己。其實回來比年度賽就是一種跟自己的挑戰。對，我自己係英雄嘅啊。所以古上所以我先兩首歌曲係讓我自己講法。現在頭擺有夢想，可能因為了比賽，之前嘅比賽，可能我係想講我最近做啲唱歌嘅嘛。咁過到兩下我想就是遇到一些老師，他們跟我說你要懂得愛自己。然後喜歡自己的聲音，對，這個這樣子飛蟲衝躍，該衝出來上，衝出來過，讓為後堂。你自己要聽啊，自己覺得哇，自己覺得唱得很棒了，觀眾聽了也會覺得自己喜歡自己，別人才會喜歡你。是係咁樣，其實幾多時候咁樣講，所以我成日兩首歌，其實讓我自己講夢想有，不過要好好的把握，不要忘記，然後再來就是做好自己。其實哈，真的不要去想那麼多，真的。哎呀，有上次看了條比賽，你吃到情感通嘞。哎呀，大家為了在那舞台上認真練習。我們以前也是這樣出來的，真的呀。好 ，OK， 好，來唱的來唐先生公平唱這位先生。好，好生你好。其實知道到三年啲人生都有自己嘅功課去做，不管係親情，不管係感情，也係自家，也係友情。對我嚟講，呢擺年度賽，你係算起來，愛情嚟講。你非常有個人的特色，我覺得他一站上去，他就是一個樣，他的歌手，他每一次來，我都覺得他是一個很有自己想法的人。嘿，先講好嘅哦，佢比韓記的咧，什麼是唱了
正经一点钟，还有日光有时刻，日光有时演，跟我以前冇看到用到啲歌曲地步都会重返，我知道很进步整首歌我是非常喜欢的，跟上个礼拜比起来，上礼拜跟歌曲，我更喜欢这首歌。但是有一个部分，我觉得出去用家讲，虽然讲当简单，你要想要去做，唔单枪想，你要怎么样释放自己？因为在最后2次副歌，唐hitler还是有压抑感。我觉得那个是很可惜的，对这首歌来讲，你应该要释放啊！你既然都知道你要做什么了，你有一点点再调整回来，一开始碰到的李厚生，不要张牙舞爪，我们再有力度一点，坚定。什么叫坚定？你除了恰如其分，我还有坚定。要输高 Q 就绝对超越100分。不过我今天还是一样给你很好的成绩，加油！谢谢，好，来，看一下各个分数啦。看一下李厚生嘅分数。93分哦，所以同上禮拜95分，那你加起來係188分，恭喜哈！恭喜！安尼至少比其他高1分。不行啊，我們要一起進。一起進是不是？誰你不想一起進？對啊，誰你不想一起進？我都想要。對，還是你自己淘汰自己好了。這樣不好吧？這樣不好。好啦，先恭喜你啦！恭喜！進入6強，好，恭喜！好了，回家休息。好嘞，沙律，王心怡得嘞，看唔起。不言不合，自個中。如果你愿意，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你怎么样把那个声音的声线可以啊，是哈，对，他都要挑人家没空的时间约了，对，我记得了哈，有哈，我都跟大家，对啊，我都跟大家分享要解释，不要解释。应该说有那个从小有那个歌星梦嘛，一直都没有往这条路去走，对，然后就是什么时候才放弃你的梦想？放弃。他现在在进行，好不好？对。
学那个真雅金哈，哎呀，就是想说没有用过 stand， 想试试看。走的用 stand 的感觉呀。不一样哎，不一样哈。冇用哦，有吗？敢讲？就有一种开演唱会的感觉，是这样吗？麦斯登就让你有这种感觉了，就是不知道，还是这加上这首歌的氛围，可能没有可能。我不知道，我应该就没办法用麦斯登哎，我比较不习惯。我一定要用手持哎，对啊，很奇怪。我手指拿着可以做，嘿，对啊，拿着固定在那里，我就觉得好像在录音室一样。而且每次用麦斯登唱歌，我就很想驼背，真的很奇怪啊，很奇怪。就每一闪也习惯无共用。你创一条歌的音味，你看唔清乜嘅东西？唔係我看唔清，也記唔清楚。對，我記唔清。對，我朋友。朋友，我的朋友，對，你客家腔也出來了呢。被賴文竹影響了。對啊，賴文竹在感情裡頭看唔清，對啊，就被當工具人。哎呦，你朋友啊？對，女生，男的女的，女生被當工具人，就是真的，可能对方就觉得啊，他很喜欢我，然后呢，就会三不五时就会，例如说，哎，最近想要去干嘛，然后缺什么东西呀，就一起泡茶。哎，不是，就是透露说他好像缺什么，然后我朋友，对，然后他就你知道喜欢嘛，傻傻的，对，就帮买付对，然后身边的朋友就渣男嘛，真的，就是有一种爱丢卡参戏的感觉，对吧？然后就很希望他赶快宽情。宽情啊，对，给他宽情处，给他宽情处。你要叫你朋友要看这一集，对啊，听错爱哈。你刚有冇記得歌詞嘛？有啊，有記得，有記得，好彩，有記得，按你現場都有辦法救。你講我唔記得神仙都難救誒，講真嘅。啊，唱詩欣賞。來。好，那是各位亞軍的各位哈，我覺得我知道各位從出流亞軍無共用嘅面試，要去講面試來從難怪那組喺講唔可能頭前的鋪陳，我覺得你鋪得非常好，哈，尤其係你幾隻地方嘅氣音用得非常順，我知道在這主歌的部分的鋪陳，你已經拿到非常高的分數了，所以講按講呢批副歌嘅部分啊，就較大聲嘅，因為他開始做了一些共鳴的切換。所以在氣的部分，氣嘅部分呢要滿足在你要這個氣的切換，就是在切換共鳴位置的時候，你氣若不足，就會影響到你切換的位置。所以剛剛會比較需要建議的地方，大概就是在你氣的部分，尤其是在副歌的地方，你可能要注意到你個氣係沒有吸飽，你可能在做切換的時候就不夠，就會影響到嗨機。你這個壓機冇壓好冇衝好。不會，因為你這樣換氣會來不及，下一句也會影響。所以可能在這上頭會比較危險。之外，另外呢，就係因為假亞數個會假嘅 level 差咁多，高音、大音動大，所以一大音愛下去，因為氣冇足誒。你高音已經處理得很好，結果低音就下不去了。好，頭前已經開始不順，所以你低音就會開始不順。所以可能講。因為按那部分呢，就會講，尤其是共鳴，就像剛剛那個美玲也是一樣，就會講在真假音切換的時候，對不起，是共鳴切換的時候，因為它一下前一下後，一下前一下後，這個是非常需要考驗的。可能要練過較熟的位，你這樣有可能老娘給吸，把它吸飽，你才有可能在運作下一句。某一發這個部分會一直繞的很大的問題，可能要注意一點。其他部分之後，你必先過，沒先到以後，非常好，應該講。過卡練卡熟的話，你下一拜又夠拿亞數過來比，我相信會衝過卡好。好，安子說。聽清楚了，聽清楚了。好，來看一下分數了哈。看一下馮心怡嘅分數。哎呦！怎麼回事？87分改了。你說296了。287。永遠不2分呢？對呀。哎呦，唔怕啦，看會不會還有文竹嘛？對。不是。很棒。好了 ，OK， 好，那就靜待佳音，好不好？OK， 好，請回座休息啊。好嚟，沙來，彭思權帶來總愛總。哎呦，你唱過啦。
发一种三天花，天涯后背黑亮光，草菜浮欠阿婆讲，门前风啼黑连通，山山水水。水清的暗袂冲，山外有山，草外种，山背村庄不懂这家种。大家好，金大姐好。思云，你的听诊器呢？对，听诊器，我看成他是好像在卖苏西耶，也有一点像哦。啊，也是马赛呀。伊达达听马西达伊达伊还有什么？条歌唱得真好。你终于有亲油蜜头。会不会啊？还有那个那种少数民族的那种。于谢琼跟上一班的，对，萨吉尔那个唱腔。哎呀，很厉害呀！有练习了。那啲河巴练的嘛。係啲河巴練。對。你聽用中國嘅河巴純嘅鹽會嚇到嘛？會，其實我去河巴練過嘅啊，因為好主動會有人去運動，然後就這幾次就有咧，他們是一對夫妻嘅阿姨同阿叔，然後他們就會突然這樣走過來說，我們其實每次來運動都看到你，然後你是國劇科的還是你在這邊練什麼？對，你在練唱嗎？我說對，我就順帶提介紹我哋嘅節目，我說對。然後他們打廣告都是，因為他們說其實他之前老家也是在南部，然後他其實已經不會講客家話，也漢語啊，以我媽會講然後我就跟他介紹說，這是我們現在這幾年來的客語流行歌曲，對，我就跟他們介紹說，我們還有這個節目在播出，可以再去重新，對，因為伊同我講，伊印象還停留喺客家本色，大概就是林子淵老師、涂明恆老師的時代的作品，對。傳統嘅流行歌，其實冇想到會按壓下弦咧創作歌曲，對，變到按因為他說聽起來好像跟他印象中的就是比較經典的那個曲風已經不一樣，可能他還留在什麼安家。對啊，所以他們也更加去練國語的運動啊，我也是幫我就是加油啊！哇！是我，你們遇到的人是我，因為我沒有化妝，我化妝跟卸妝其實看起來不像同一個人。有差這麼多嗎？對，好啦，衝出嚟！慧茹老師唱片欣賞，思雲一下堂唱歌，真緊跟以前。為什麼強用？你嘅嗓音，你嘅嗓線，你聲音的亮度，全部都進步非常的多。我今天很驚豔的是，你在中間那一段，你的聲音的亮度能夠掌控得這麼好，然後那個其實不好唱，稍微閃失
可能就做不好了。好，然后我非常喜欢你间奏之后，无眼无哈那个地方，你那个声音整个出去的那个宽度，我觉得很棒。无眼无哈自个中，我觉得很棒。你可以，如果你愿意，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你怎么样把那个声音的声线。他当然不愿意啊！是哈，对，他都要挑人家没空的时间约了，对，你想他会愿意吗？有哈，我都有跟大家，对啊，我都有跟大家分享要切磋，不要解释，会，不然我们怎么会做主持人？好 ，OK，so 所以 Secret 有一个地方哦，第二句我觉得可以给你个意见，好，那个你要。弓马上上去的话，你要记得弓那个一定要到。你如果弓，其实很容易差一点点，就会有点卡住。不然你就弓再转对，好，所以你要马上上去也可以啦。但是我觉得，如果你拉一点，念完了以后再收口比较好，弓比较好。你真的非要弓的话，你那个一定要顶上去，不然的话会比较。会差一点点，就有点可惜。但是整首歌听起来，我觉得是让我会有画面的。对我还蛮喜欢你今天的表现。棒哦！谢谢，我也觉得不错，不错，我也觉得不错。对，看一下哪个分数？看一下哪个分数哈？看一下彭思群的分数。哇！冇问题嘞。谢谢老师。傻逼啊！贵的得到冠军，哎呀，年度又拿到冠军，谢谢啊！看人家钱都用本啊，见者有份哎，他怎么自己走了？他说他就不想跟他分享。他怕讲到钱的问题就马上绕跑。他赶紧都让你看上了。哎，莫按用讲哦，廖威他赶紧按多。好了，哎呦，杀了哦，这个大家非常期待。危险分子，不是危险分子啊，有点危险，有些不一样。来，文就带来小音乐嘅地方。好，有個地方點嚟呢？點嚟呢？啲咧就彈翻啦。水中的多样，本天空颜色，又拍又蓝，又世界漫游，永远被做法，喜欢的感觉，心中有片晴朗，不想去担嘅烦恼事情，想比到未来情希望。那片天，那条路，一弯弯又一样，黑暗的理想，在梦中看过。爱一次的抱负，心中属于爱的地方。爱唔定未来係嘛嘅世界，唔一定嘅是必定愛。夢嘅誓言係唔係掩埋？有上溫暖的聲音鼓勵，愛勇敢，心中有一個信仰。來繼續行，有那地方，那係天堂，有慢慢的月光，漫遊花草香，有慢慢的月光，漫遊花草香。
文竹，今仔就好了，好。赖文竹，用吧，你很简单是吧？冇啊，就客家腔啊，用上个用下客家腔赖文竹，文竹用。哎呦，今日带来一条歌的有故事的，是吧？抒情歌诶。应该说有那个从小有那个歌星梦嘛，一直都没有往这条路去走。对，然后就是什么时候才放弃那个梦想？放弃。他现在在进行，好不好？对，就是有一年阿公过生，然后就是阿婆就没看电视，就想说啊，阿公阿婆好看电视啊，就想说啊，又有个这个歌唱，他们都会看这一台，对，就想说啊，这个机缘，那我就报名来参加，对，就踏到这个舞台上，很开心。阿婆看一下电视 ，sell 一下，他真的有喜感啊，有啦，哎呀，谐星，你比较谐星歌手也很好啊，不错。对呀，你可以转行啊，对呀，转行就想讲啊，好不容易唱到这边了，唱到这，对，比都拜，比2拜啊，要听1拜嘛，就唱到那个年度啊。你上拜几个替拜吗？没吧？几之前你像就是我有回锅啦，这第2次来比赛，听1拜，对，今夜前3秒，然后1拜了变。黑呀，就很幸运啦，谢谢。好，你有你的实力啦。那希望你的梦想能够成真，好不好？希望可以找到属于我的地方，属于你的地方。对，看看会不会坐到6个外面，还是坐到6个里面？看一下，来唱嘉修老师。假酒啦，有明星梦是好事，绝对是好事，嘿呀。根本呢，我是觉得你的歌星梦恐怕就断在这个上面吧。我讲公司他直接啦，因为我是觉得他真的是很有他独特的地方。然后呢，松拜的那种感觉让我觉得看到那个很特别的一个表演。但是今天的感觉就是觉得还是差那么一点点，力不从心。你还继续是公公，你真的有机会，你要继续努力，因为能够唱出那么多 style 的歌手。那你就很适合在比赛里面得到你应该有的位置，所以你还受猜呢，还在等你，好不好？加油！谢谢老师，拭目心伤。受猜还在等你。这个受猜的那一位呢？看一下来看一下，来稳住个分数。其实我要哭了。对。凯瑞的台语是我合的，那一路下来，我听他唱，就是我觉得他今天是比如说咚啊，是可是完全不是，所以我觉得他做得很好。我看到你很努力，我很感动，对，很棒，凯瑞很棒。可以哈，来稳住个分数。哎呦，不会啊！分数其实92分以后啊，92分，谢谢老师。加起来182分啊！再见，谢谢，下次再联络。182分，这应该蛮难的了哈。你那么低，加起来187嘛？187，182，哎呦，5分的差距哦。没关系啦，还是很感谢这个舞台。对，因为我在我的孩子的面前，我就是歌星妈妈，巨星，对，真的很棒，谢谢妈妈，很棒，妈妈是小吉娜，对呀，妈妈我都认证你了，所以以后可以跟妈妈学习哈，可以站到这个舞台来啊。如果这节目还在的话，会一直在，千秋万世，直到永远，千秋万世，直到永远。不然有时候你来代班主持好了。我就觉得你很适合。谐星，好 ，OK。好，安子 C 先回座休息。谢谢老年大陆腿。安子 C。我们好像没有让他讲感言哦。讲什么感言？就是落选感言，又还没确定。还没确定啊。对啊，你怎么知道雨涵不会出错呢？这样好像得罪雨涵了。我们客家 IU 呢？没啦，雨涵那么稳。他也是唱片歌手开玩笑。是，我知道。如果唱错或是怎么样，或是分数不好，丢人。好啦，沙雷就馮以涵，13年連續13年。
最近奇怪功德的歌吼，功德因为大家都争相来冲啊！不过功德的歌会真更清后堂。基本上这个表现蛮好。表现蛮好，吉他没弹得好，冲的又好。对呀，雨涵也是很棒，他们都是新生代很棒的歌手。你是因为好朋友，所以就在互相大家国外就在冲来冲一哈。其实是互相打歌都超感的。没有，其实我不知道其他人也要唱他的歌，我是来了之后才发现啊，大家也唱他的歌。真的，他也就才那2-3首，大家都一直唱。对，我想说哇，很厉害哎，很厉害，真的。一个人有时候一辈子一首就够了，一首歌就够了。对啊，很多人是这样啊，一首歌他可以跑遍。那我们干嘛要出专辑？我不要出了，对，出单曲就好了。很棒。是，加油！对，反正给分数按高的呀。对啊，应该没问题。应该没问题啦。那这位老师，麻烦你啊。好，谢谢哈，遗憾。比赛都练下，我体白运动也都练下，出一张诗很多稳，佢大摆表演出本来当安心哈。礼拜佢先功德的歌，还有包括佢上个礼拜唱配啥的歌，我觉得我蛮开心的，因为一直以来，遗憾太敢控人，我想讲，你可以唱你的创作啊，你都是客家 IU， 你都是客家陈绮贞了，对不对？可是他会有一个，会有一张盲点，还有一张很危险的地方，因为唱这个歌会变成在自己的舒适圈里，你没有办法让这个得到很那么强样发现这个上也好，表演也好，想法也好的more强样的地方。好，这是我在商量班啊，就私底下我有跟他说，我说可能因为这个歌曲嘛，能用版型做都做得，可是，在用版型做的情形之下，你用版型做到本太个弹起来是合理的。我觉得他今天非常好，好在哪里？他的细节做 detail 做得非常非常的好，现在歌去弹起唱这个歌也好。
各方面好，这一次是我认为他做的，不管因为他有那个技术，我之前都会觉得他可能为了要表现某一种 R&B 或是什么，他有时候会囫囵吞枣，会让我们觉得你为什么都没有好好的表现，你明明就有这个功力。我觉得所有的 Hellboy 同好要拢给好。特别是星宇哈，刚刚你从在狗 Q， 我们跟老师讨论，你知道刚刚雨涵，你回去看播出，他每一个细节每一句，他的音阶他是稳稳当当的唱完，就像你 K 的舞台，你 K 的舞台一听到一扑嘛，你4勾2扑3扑，你一定马上跌倒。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讲说唱国基本工作，然后刚刚慧老师教了一个很好的方法，譬如说我们在唱歌的时候，你不要很快哒哒哒哒就这样唱，你把它放慢来唱。我觉得雨涵可能有个优势，因为弹吉他嘛，你做的几个按的练习，其他朋友其他线数没做的按练习，你一定要扎稳你的基本功，就像扎那个马步一样，你会觉得它很无聊，但它却很重要。所以今天我真的觉得，你看我里面都没有写什么，只有写我希望他进6强以后，看他挑战不同的曲风，我已经保证你可以进6强。我当戏方已经被表演，希望第6强有当好表现。加油！好，按着写，好的，可以还给个分数了哈。来，王一涵嘅分数。好，哎。我们高级班的，送你的那个96分，93，96，哎，冇问题啊。唔过咩冇问题咧，恭喜好啊，好嚟，沙下嚟入邊，係介紹。陳凱水，陳凱水，行歌，哎呀，送禮拜唔係嘅要唱歌呀。行歌有2條，等他彈一下，可能那一條。來彈過來，歌好吧，聲音嘅安多沙，韓國樹下做了嘅老人家，韓西地點高上高下，唔知個咧有幾多年，韓國西路變得愛認出，韓國天橋。青蔥無人照顧，寒西地了高也高處，幾多春夏秋冬，比個冬啊是啊，比個天地，比得愛求到了美的愛呀。我行得行來，行到哪裡去？行迄路無卡最想愛轉去。比個東啊西啊，都是個假面，比得愛演到了美的愛呀你。我行啊行到哪裡？無卡永遠的心肚裡。比個東啊西啊，比個天地，比得愛求到了美的愛呀你。我行得行啊行到哪裡去？行迄路無卡最想愛轉去。比個東啊西啊，都是個假面，比得愛演到了美的愛呀你。我行啊行到哪裡？無卡永遠的心肚裡。我行啊行到哪裡？無卡永遠的心肚裡。
可是，哇，听起来很 gay 拜哦。他今天很可爱呢，穿得很可爱呢。今天总是都穿得像秀服这样子。抽影懂我，抽影懂我。有没有想要的表演？没有，就想说，这首歌有点就是比较自然的感觉，然后比较清新的感觉。对，它旋律很简单，听似很简单，可是其实要把它唱好，像说故事那种，其实有感觉。所以我一直在揣摩这样的事情。我希望我可以往这个方向进步。然后其实我知道客家歌唱客家歌有唱客家歌的情感在，我也希望我有。除了在闽南语这一块，我可以很稳，我也希望在客家这一块，我也可以拿到这样的感情，这样对我在唱闽南歌是有帮助的。对，也不一定说每一个闽南歌曲，闽南台语歌曲就一定要用那种会靠传统方式。其实你用很亲切的方式去诠释，也会有不同的味道啊，对吗？没错，对，好，好，加油，加油，好，我们等一下就知道。先听评审老师讲一下，世慧老师。好，其实凯瑞，我觉得你今天真的让我觉得，我刚刚其实是眼眶有一点点泛热，因为是打哈欠吗？不是，好，那就好。不是，因为好泰嘎迪嘛，你算是第3次回来比赛，超猛哈，第3次，前面2次其实我对你都很有意见。我如果没记错的话，因为你从闽南语歌习惯，所以在唱客语歌的时候，我觉得你完全不入味。所以我一直在告诉你，唱歌的时候必须要有态度。可能除了你刚开始的咬字不清之外，再来就是态度非常重要。可是经过了3次的洗礼，亚汉海宽多为凯瑞，我觉得我今天感动的原因是因为。你愿意为我们客家歌做这么多的努力，然后更去影响到你可以唱闽南语歌曲。虽然讲雅克嗓音冇嘛不能听亚哈啦哈，就是也刚刚有一些高音的部分，我觉得你做到非常棒的一件事，就是我一直在说，站在这舞台上，就好像说我很喜欢唱歌，我跟大家讲，我就真的很喜欢唱歌。你不是我是不是歌手的问题，我只要拿起麦克风，只要有音乐来，我只要会唱，我真的很想一直唱。那个感觉就是我站在舞台上，我就像我唱好一首歌本泰嘎堂，我去甲感觉我当戏粉唱一首歌的介绍本泰嘎，要用这种心情来唱歌，你才会知道你想唱什么。这个你做到了，恭喜你！谢谢老师。欣赏，像菲欣赏。其实我要哭了。对，那对我真的要哭了，因为真的有这么晚？其实我本来很感动，我本来很感动。那因为他唱完，我觉得他今天真的很不一样。因为凯瑞的台语是我合的，那一路下来我听他唱，就是我觉得他今天是比如说咚啊是可是完全不是。所以我觉得他做得很好。凯瑞他刚有说，他觉得他发现了客语跟台语不同的东西，他终于发现这个东西，然后朝这个东西去做。虽然你今天因为声音的问题，所以你的假音做得不够好，可是你最后一句的假音，我觉得终于到了，我觉得很棒。你一直的努力，我看到你很努力，我很感动。对，很棒，凯瑞很棒。谢谢老师，石门先生，你居然让2个老师都那么感动，你也哭了，还好吗，宝宝 ？OK。男生你也你不趁这时候要趁早。好了，那就看一下啦，凯瑞的粉丝发来。谢老师，93分，双礼拜较大分哈，91分，但是加起来184分，恭喜你，进入6强。好，继续加油，没问题啊！谢谢，恭喜凯瑞，哇，6强终于诞生了，真的觉得有点舍不得呢。是，我们小吉娜。小吉娜，没关系啦，没关系啦。对啊，反正这个他现在在，反正他现在是妈妈歌星了。OK， 妈妈是瓜子，妈妈是瓜子。对，他在他女儿面前他是歌星嘛，对啊，好。儿子，反正你要跟杨丽如出道了嘛，好，所以你准备哈，差不多2个蔬菜了哈。
对，好好在家里唱给小孩子听啊。没啦，唱歌做了比赛没做对啦。好了，那也恭喜6位了哈，进入6强，恭喜，继续加油。好，也谢谢你们哈。同心牵手，佢講佢乜嘅？佢唱歌嘅五音不全，那位五音不全啊！我現在唱歌真係五音不全，有啲出嚟唱歌就五音不全。唔係啊，唔係唱歌前後啊，那吃到比金個歌王還要好。唔係，特別唱歌都唔識話。加油！哦，對對對，好來唐先生的歌曲，沒，看本書。會6強極天水，6強極天水。哇，今日真關鍵的音樂啦，哈，關鍵要關鍵。關鍵啊，關鍵，請問先生，關鍵的音樂啦，上禮拜有2位嘅，全部留下來。新山本期2位再離開一百幾飛啊，嚇，有2位今日較注意到，好，加油嚇，其他都穩穩地唱，希望全部，希望冇辦法，精英奪強嘅啦，希望對啊，看那2位做精英奪強，好，有2幾飛就好好加油啦。好了，馬上進行預備比賽，介紹比賽先生，好來。李秋霞先生、蒼永興先生、羅盈盈先生、蔡啟貴先生，好嘞，TV 鄭景勇帶來《廬山歌》，嚟彈我啦。關南，江流，風雨呀不避難呐。心牽手，窮大病啊，你後了，有緣啊。見南山啊，哎呦，金勇哥，有水爆哈，水高冇嘅聲音變較好咧，哦，水爆有漲哈。哎呀，特別按來比賽吼，一打咗一到點咗放床4點，4點放床，啊一到點出門，4點差唔多5點嘅，因為早上4日面，你自家試茶嗎？炒貨茶？我試茶試到茶頭一炒貨茶爽。哦，試到茶頭炒貨茶爽啊！按炒貨茶都推動嚟都特別一到點鐘，3點鐘。3點鐘。
做个普悠玛啦，哎，普悠玛讲4点，我怎会衰呢？4点哦，莫真爽啊！真的莫真爽，莫真爽。哦，对啊，所以佢讲佢乜嘅，佢唱歌嘅五音不全，那位五音不全啊？我原先我唱歌竟然五音不全。唔會啊，唱乜嘅歌嘅五音不全？而家流行歌曲啊，流行歌啊。哦，你睇部分唱乜流行歌？佢是個唱兩個三國之前嘅青色中國誒。青色什麼？誒，將以卡拉 OK，用喺卡拉 OK 的，都是做人板凳的。哦，你做人板凳，我都做人板凳。你聽以為咧，即個主題曲嘛。係啊，比如講，你點一條，好啦，我唱個跳好啦。係啊，什麼什麼按講啊嘛。類似，一定會有每一個人一個，一定會有自己的一個主題曲。咁最初唱嘅乜嘅國語歌曲咩？乜嘅歌？9月9的9。走走走走走啊走，走到9月9，他鄉沒有烈酒，沒有問候。走走走走走啊走走，走到9月9，他鄉沒有烈酒，沒有問候。走走走走啊走，我們小手拉小手，走走啊走啊走，一同去郊遊。嘿，哦。有啲你唱中國就覺得五音不全，唔係啊，唔係唱得挺好啊，知道地點個歌王下好。唔係，搭配唱歌都意思話。係喎，跟住。啲咪康耀康嘅唱嚟唱啲三國。不是笑那個這個應該有問題。太黑了啦，唱得很好。唱啲小歌話啊，你這個唱到黑嘅三國的五音不全，可以唱下不？就練三國。所以你知道客家三國嘅五音不全咁唱出來。漳州的唱到眼突衰嗎？係啊，那你講嘅客家剪法你咪，也五音不全就練三國啊夾啊。嘅語咪嘅，唱到好冇人改。嘅音準在天上誒。係啊，好，來唱第嚟聽一下先生講。係，唱秋下先生。係。安尼金庸先生吼，飲出講浪土動搖啦吼，動量。但是記得啦吼，而家咪陣腳嘅錯咧真好，用土也有，但是記得。老山歌，安尼自由演唱，咱唔好講，切到一嚟當場，結果你後背去輸入嘅時候就比較弱啲嘅。唔像第一個出鄉關嘅時候，輸入是多少，還比較還不足。出鄉關啊，所以家安尼講嘅，記得唔好講啊嚟唱。要播要唔打嚴，你又可以叫咩多山歌唱嘅劇點要注意好嘛？啊，加油！好，謝先生，可以下講分數，睇下鄭景榮嘅盤數。94分啊，2禮拜加起來189分咧，哎呦，恭喜哦！就是係啊，94分應該冇問題啦嚇。應該冇問題吧？應該會過關啦。真難講。唔過錢難講啊，所以禮拜最大分係94啊！哦，哎呦，真係冇人改哦。哎呀，所以慢，先坐好嚟，坐少嚟，也可以哈。這個心中念阿彌陀佛，保佑下嚟，係嘛？因為按眼來都有呢。自己聖物，自己念一下回向給自己。有聖物嗎？冇啊。就是來張床，係啊，你稀罕床都嘛。就好啦嘛，稀罕床。其實還沒做的關於有點來用碼表的測試一下，測試一下氣場，看誰的氣比較長的。啊，必聊嗰種嘛。好玩啊！哦，哎，他一般都是吃飯啊。對，沙下來。哦，沙下來，前面輸帶來平板。好嘞，等啦。
长官好，长官好，因为真冲嘅，自然咯，基本就做做长官啊。兄弟，用看又喊他冲啊。个嘛，有货运公司哈，就石油化学运输公司，运输公司是运输石油，是吧？都危险品啦，马个做做的呀。就当然那个高速公路看到的。系啦，包括个马个钴60放射性的没有在。哦，个当门人呢？系啊，所以都气没当多啊。哦，所以啊，跟这个做负责管理啊呢，运输那个所有差的全部唔管了。不能每种机产周期啊，特别俺视察师他们是6年，这个做6年。我听话这个想法就讲。像他较高学点去磨好了，所以俺从机场做起张底下的个，这个最起码第一个，某个空降部队去冲，当坚持啊，哦，所以俺们做一多年，让省都主管去，差不多10年是做到主管，哦，这一直都做嘛个，做到退休啊，做到经理阶级啊嘛个，经理阶级，管理差个管理司机安尼啦，所有台湾的全部唔管啊，冇啦，就讲个几大区域，就我公司有2只区嘛，高雄一个厂，观音一只厂，在观音厂，总公司在台北安尼。哦，对，咪当台呢？当台啦，冇啦，写主管的啦，冇个写主管，经理个做的画押有的冇的那个东西的，对嘛？吼，系啊。讲真的，之前疫情当中，也练过用鸟练啊。因为就慢开始上课嘛，即话就会练好去。当用个那个传来本先生，这个先生啷个指头啊？呢，系啦，这个溜去了传本机堂啊，溜上天要溜样拢上，溜上天，溜好啊，传笔堂。什么老师弹那个指头一下呢？还用好再改啊？哦，所以有没有清风边呢？不厌其烦，老师没不厌其烦那个指头了。这拜科技所赐。哎呀，因为疫情的关系，用我拍拍做。那当好，今日有信心啦哈。宽欣赏了，宽欣赏了，宽告状了啊，告状欣赏。车先生，伊从一个平板吼，4平8稳，伊本身上压冲了以后，因为伊处理一条平板了吼，可以讲冲了相当的好，无乜个太缺点吼，不如果将来佢建仓，佢为因为爱3万嘅素材，係按用去求一隻3個尤其平板一個變化啦。因為佢一倉特技，等於講上下運，佢係完全共用嘅，當做一首歌嚟唱。但是從某隻角度嚟講，平板一個變化完全。佢係做得將來去做一部分嘅研究。對一條歌嘅，我有一個地方去建議佢，係擂台比賽比，一個詩有意思嚟講嘅。比賽係叫咩？比，嚇，因為佢也係屬於日常詩啊。擂台喲。比呀，衰呀，比衰，主要其他佢所有嘅唱相當順啊，平順冇乜太問題，加油！好，謝謝先生。B 咩 A B C D 的 B 係 B， B 有點罵人的意思，對，罵人的意思。好來看先生的公平，沒有，看本書。好，老師我哋看車門書嘅分數。什麼先生？正嘅冇問題咧。睇呢個很重要用，過關嚟恭喜。好，恭喜嚇！安尼就進入6強啦，好，加油！車太哥，回座休息，恭喜！殺了一筆，不得了，不得了！林奕健帶來3個字，講啦。
金泰哥好。金泰哥，咱唔會創哦，又要學到乜嘅樂器喎？按叫頭哥本來有上來學啦，都去報名報好個嘛叫，人數不及呀，冇辦法開班。結果我朋友本佢現啊，結果真冇用啊，結果邊當叫我個現實快啲啦，邊你叫嘅？邊第二年咧，第二年是冇學，人叫我嘟上來學咗，我拿咗現實快啲，叫我拿一張要啊。叫個賬號，叫一幾現來加70萬人嘅。哦喲，清河嘅現。所以你唔幾現啦，本來跳嘅啦。真係啊！係啊，彩絲咧。跟賬號以後咧，開始學咧，要學呀，將開始學。咩賬號咧？標定咧？冇啦，因為也上去學。講漢白做的吃矮之中，鍾謝老師吃矮之中。對。有一種愛你興趣啦。對啊，個食飽飯哦。海鹽誒，蔥山果誒，我啲定心啊，完成輸送。對啊，學呢種樂器咧，感覺下非常嘅好啊，真係非常正。好啦，我哋唱出嚟，那邊先生嚟，唱英先生。好，這邊林泰哥從你係三個字啊，才歌詞可以來就係當從你係傾寫文嘅一部分哈，就係奉獻大家乜嘅，我記得本年當到安樣嘅歌詞，乜嘅毒品啊、毒膠啊，吼，了啲歌詞，就係牽引做好勢，吼，冇做壞安樣去。我感覺呢邊從你係歌詞對你來講係當加分嘅，嚇，因為你係上任嘅鐵色嘅關係，嚇，所以從起來非常嘅合適。不過呢係講做得老嘅唱到很下自然的，當然你係因為比賽加減吼，因為緊張上去會下輕到。好，從話哈，冇從之前從咧按輕鬆哈，所以呢專講係比賽咧講，按樣應該重返香港表現，我感覺到非常嘅好咧，是冇呢？咁樣要建議6強要緊張啊！唔可以緊張先啦嚇，係啦，都嚟看一下人嘅分數啦嚇，看一下林義健嘅分數。小王先生。冇問題咧，恭喜6強，好，加油，好，恭喜啊！泰哥，好，殺下來咧，殺下來又唔係散太挑呢，哎呦，係曾經期待來旋風歌，哦，嚟彈看下。心所啊，土山河，萬里向上啊，天來河，萬里向上啊，天來。唱啊得啊，人啊多，爭啊有啊錢啊。吉啊枝啊松，吉啊枝啊夢啊情郎哥，你無愛，萬氣唔得那錢咯。喇叭吧哪來河，萬氣幫小啦招來河。幫小那招哦，你
哎呀，哎，演技高。因为因为想讲我冲那个手条，哎呀，唔冲三太跳。限速哈，我冲三太跳，我感觉无聊。特别个小跳较神奇啊！无聊，迄唔似感觉无聊，观众朋友感觉当好糖啊，哈，感觉当无趣都错个。食鱼食肉买菜价啦。哦，他都是边发。问题是讲，你手条万一迄创一下歪体咧，无营养版，我营养也个神经诶。歪体就酸咧。歪体就酸了呀。看难看啊。哎呀。哦，所以必须的模论素养都错，像那个神奇就好了。下面书形上创诶，模论素养用版都错。创个翻译就好。翻译神奇就好。这个意味讲，爱没客家字体，爱做的比都也在看淡。哦，哎啦，因为这年轻真的呀，厉害，死而无憾啊！没有这么严重，好不好？要比赛哈，正经来讲，迄个最冇压力啦，爱咩客家人啦，哎呀，就算爱被淘汰，咩笑笑，还有几个来啊？还是觉得有点遗憾呐。如果万一真的被淘汰，对吧？压力加减有啦，最冇压力係愛啦。哦，对呀，佢而家我嗌咩客家人，真係比到有種抗爭哦。本人講得嘟嘟好啊，係意思嘛？講到咩唔啱，反正嗌應該得來啊，係啊，嗌件當槍嘅呢，講真嘅，當槍，哦，十分槍，肯定槍啷槍，衝光也用，係咩？打字炮也按槍，係咩？厲害厲害，真係佩服啦。哦，安尼衝得嚟嚟，衝出嚟。哪一位先生？來，蔡幾個先生。來，先生好。好，安建議先生哈，今日帶來一個全副歌。我講今日建議實在強呢，我當想講一兩段歌詞暗藏，係有一啲嘅鐵突就睇咧。冇想到兩首暗藏嘅歌，佢係你配到熟熟啊。嚇，在咬字方面呢，佢也咬到千章。嚇，當然佢本身呢，佢音準也相當好。嚇，佢本身呢聲也有按夠強嘅音嗬，所以嚟唱一個全副歌啊，做嚟講佢每日唱嚟相當好啦。但是後面六強和七強啊，下呢幾個加油哦，加油加油！什麼先生？後面六強，你嚟看一下佢嘅分數。看下陳建奇嘅分數。什麼先生三毛，冇問題。我不會講，哎，好好嘅神體跳唔衝咧，嗰個手跳反而咧衝白天咧，真係，哎呀，點綴一下，對，點綴一下，對自己有信心啦，係啦，加油，恭喜你進入6強，哦，恭喜恭喜，好，快做消息，大家，沙雷水2點鐘喺來咯，所以上禮拜9咗嚟，黃顯華帶來3個字，好嚟，聽下啦。
阿狗，主持人好，你好。哦，一礼拜睡多點鐘？有睡飽？睡叫咧，有睡叫啊，有睡飽啊，有睡飽。睡飽就好誒，唔講乜，唔來參加比賽有乜個意外收穫？哦，我是講哦，我年紀很大咩？國中國小嘅同學千叫無聯絡嘅啊，60年嘅啊，佢到咩香港人全部好看電視啊，我看到喲。跟那個黃顯發咩？用乜就唱歌啦？有什麼情愛天花？打電話嚟，哦，有啲天使唱歌啊！我係啊，你唱啊？冇看唔唱啊？唔唱就唱啦，同嗰個打電話嚟，哦，有人聽我，我一些天使唱歌。冇鼓勵人喺同學傾下來比賽。有。點樣有信心冇？有啊，阿發條要先先。阿發條。唐先生講一下。對，唐先生講邊啦。今日而家三個字嗬，唱到當浪調，比上一時唱下浪調。哎呦，我有感覺。什麼意思啊？哎呀哈，唔過呢啲人嘅高音嘅素材啊，主要就是懂啊，詩咧是都是因為高音，後邊嘅。戲要比較就感覺有多少表現唔到啫，唔過嘢潤腳做得清咯，咁樣司機啊八節啊唱得個潤腳非常好呵。啊，只有出差嘢大音要注意哦，大音嘅素材，哦潤唔免講啊，高音飆得起來，大音唔免要注意呵。一年叫講貴真嘅，向係上升，真件要飆，安尼啲那個大擂台高數，扎都按強，希望大家的比加油。好，安子先生，安尼就假時咱嘅我諾分數應該不差哦。上禮拜9轉來，安尼下禮拜可能有機會留下來。係啊，看一下分數。哦，來看一下。看一下黃顯發嘅分數。來同好聽係買一隻吹爆，一個嘅吹爆地杯，所以你有一張牙齒。真堅強。黃顯發嘅分數，好，哎呦，恭喜哦，96分呢，應該就有辦法進入6強啊。哦，希望做得咯。還有3位呢，還有3位哦，強數，跟3位冇問題啊，冇問題啊，跟曼演唱有問題。看下 YouTube 啲咧。恭喜恭喜哈！恭喜哈！現在恭喜哈！專業樂當好，安子生，哇！他變到96分。喺我喺上面看到一種分數啊，本來想講黃金吧，先生應該上禮拜9轉來，分數可能冇以後。結果96分，你下副眼鏡精神又好咧。係啊，有嘛？我前幾場可能都球迷。啊，球迷機哦。球迷機，對。唔過曬落去厲害些阿妹啊！唔譬如唔係嗱嘅，唔譬如冇問題啊！我記得我唱過嗰鳥人，啊鳥人吼，唔譬如帶來平板。嚟，彈過來。
哎，批云哈，哎呀，批云哈，听讲那个前一阵的福建潘发通，然后结果我同學聽係買一隻吹爆，結果給吹爆地杯，所以因為會有一張牙齒。牙齒，即係咬，即咁我硬啊咧。係自家牙齒咬斷係嗎？沒，咬到差不多會一半呢。然後結果好像，咬起有啲怪怪硬硬的喏。然後叫我練出來看到係牙齒。哎呦！結果給牙齒咩？一種牙齒就係像人嘅豬體嘅牙齒，豬體牙齒又黃黃又糊糊嘅。哦，突然講哦，你胃神暗查。哎呦，係咪？你哪一件有名嘅嘛？唔知呢。跟無夾個哪一學校對先生講嘅嘛個？冇啊，就想講這一站應該。你就可以修飾下一啊！冇啊，冇說的，你牙齒不用增加得的。搞不好那個是人肉菜包對不對？等人講。我聽阿媽媽講，然後佢講係咩嘅豬嘅牙齒，佢講一槍唔係。哦。我講一槍唔係係人。他家吹爆地杯嘅豬牛這樣一些些的。對最近那個黃秋生他有移民到台灣來。哎呀。對，搞不好人肉叉燒包，它是人肉菜包。應該等人講哦。對啊。那有可能。哎呀，那很惡心，那你一輩子應該也不敢吃菜包了吧？有陰影。應該會先那個翻出來可以。我是宅啦。先拔開那個，拔開了。那麼菜包暗號式的東西。係啊，還是都牙齒。沒有，應該夾去同學校講嘅啊，叫他攤商很去注意啊。係啊。對嘛？嘅時間冇上到，因為佢已經動暗嘅。哦，要不然你就可以把它拍下來啊，哎呀，突出來這樣，然後把它拍下來。我剛剛吃到菜包有牙齒蛀牙，還要標記那個攤商啊，用本台去給他抵給，要衛生模糊。對嘛？哎，搞不好那個網絡點閱率就很高哎。對哎。教啦，真的是很好的梗。好啦，按你創題嚟唐先生公平啦，好啦，那高中先生，高中嚟。五十世紀。一個創傳統嘅山歌嗬，對我哋嚟講，我會認為佢係後起之秀啦。佢本身嘅條件也好，嗰個佢學嘅東西啊，一張當，嗰個佢創出來嘅平板，佢本身嘅上主加下，一個阿峰哥講嘅，佢揾鳥，係豐富，佢揾鳥人啊，嗬，嗰個糖豆煮青紅糖。我中央為了佢鼓勵海外創業呢，人家傳統嘅不論老山歌、山歌製平板，佢嘅千變萬化，佢可以喺網頁方面去研究多糖，每三年創嘅一個優點喺度嚟。對於佢本人，佢創嘅素材，我只有三隻部分，我留佢加強鐵客家嗰隻客師，佢根本嘢。開始創嘅時節，嗰隻客事嘅處理，做得加強一下嚇。第二就樣樣得意，嗰隻意，硬頸精神，源流長嗰隻源是，應該佢發現我爭錯佢冇理人，係，但是有可能從細唔係有，也三隻事要注意下，各位嗬。其實對倆啱啲豐富啲嘛，人家嘅乜嘢嚟呀？鬧嘢大擂台比賽嗬，客委會有宣傳時嘅客家歌謠類嘅認聽嗬，人家比賽係比認聽為全國性嘅比賽嘅，佢只有人家個鬧嘢大擂台嗬，得到年度冠軍嘅人。符合宣傳時嘅條件。哦，真嘅哦。行業限啲哦。冠軍幾啥人爭符合嘛？冠軍啊，佢就之前係宣傳時咧。就等於講每拜嘅要麼。季冠軍開始做。季冠軍就係咧。跟年度冠軍。嘅當然。大家都有機會哦。係啊。大家都有機會哦，做宣傳時傳承客家文化。讚。嚟看一下大家分數，看一下吳丕源嘅分數。
家公说听出来时间吓，乖乖，因为在彩排时间以后啊，用真实冲的时间买一小个白天啊，吓一下，像我分数唔就会样样都还好。哎呀，恭喜你！冇乜正差。好，那如果过关的时候，到时候新传师你要传更广更大，好不好？希望有一只机会。好嘛，加油！啊，恭喜你，恭喜你，今日6强，谢谢，回头学习，冇问题啦，好，3号咧2比较紧张了啊。3號來馬秀米帶來羅山歌。好嘞，好嘞。有寒时节。山沟南，哈嘎溜，强台湾。否好运能千百年好高了。能给呀一身楼兄弟姐妹好，你好，你那屯是家先生一多年了？32年啊！哇，按日屯家官家用的就讲下黑，有冇強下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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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搬出來有12年呢，12年，特別有強下帶。哦，跟你也都假日的時間會轉移，係錯，會轉移，轉移，係，配老人家打棋子，打棋子，即係而家公公啊嗬，兒童下配，就是交談嗬下有問題，就是配佢打棋子啊，平常是唔講佢。機會也會痛，係手痛、腳痛哦，打棋嘅就唔會。係，等到個假日睇下專業先唔會痛嘅。唔會痛，乜嘅都好嚟，精神都來。係錯。誒，當到老人家做安尼。係正經。我媽媽做安尼啊。就像我影片啊。我媽媽前一波嘅疫情哦，冇辦法出門，半夜空到屋企哦，誒啊，就又無聊咩，就變個呢韓劇啊，或者大陸劇啊，別看誒，其實冇辦法看1點鐘啊2點鐘啊看，哎呦我死不通啊，哎呦冇辦法出去，哎呀，就牙痛嘅痛，牙傷嘅傷啊呢，係啊。啊，你下周得出去。下出去後，當日通告比我還多。啊，真啊，比你還滿。還滿啊，哎，對呀。
上一出去吞咽吃饭那种，嚯，身体好多像乜个用啊？用最好啊，用以后打最久啊。对啊对，装逼的身体也好，对于子女来讲哦，係非常幸福一件事情。真嘅，當好。哎呀，都唔是煩惱很多。係啊，所以人大家講90歲，90歲身體很當好，是吧？腹痛啦，這轉移脾氣，佢身體就會行下好。聽錯未？錯。對，好，安尼來，從第來唐先生講。蔡英先生。好，嘛，頭先今日從你係羅山歌啊，吼，我感覺其實你從嗰個時節，羅山歌，我印象當中，你從起來吼，都會下緊張，因為你樣辦，係唔係因為佢嘅你係唱法啊，又係你係速度做得自家結聽，所以你從起來電腦，我彈起來當貴機，吼，當貴機電腦會不愛彈起來會下緊張，吼，就係冇講當輕鬆啊。吼，從起來當場就壓力嗰種感覺吼，所以我想講係講撒下來你做得繼續去比賽吼，就係羅山歌嘅部分，可能就像大家講嘅吼，就講談到羅山歌其實從起來下自然嘅人吼，佢用辦來表達你係羅山歌，我想聽出對你來講有加分，因為你嘅相當好，吼，咁你今日嘅羅山歌呢，我本比較建議，就係比如講嘅體育嘅有限時間，係講節。我嚴肅咧，你唱嘅時節係唔係按來按唱，用介隻詞來，然後用戲詞來，好，按樣辦嘅處理，係自然，你就得上一下，好。韓國你係客家腔調，客家你係加料，不過家我感覺做得好，唔是搞個假事，客家腔調啊就好咧，好，因為你加料就係愛撈佢來唱。好，咁來唱我講過嘛，你唱起來會下冇自然，因為假使彈起來會很下緊張。好，你自家可能唱起來咪會聊聊又講，我係感覺係咁樣先嗬。所以強讓提示佢好歌，你就係加料，好歌就好咧。好，我係感覺係啊，韓國好，有陣時你頭先唱嘅些就像一啲嘢嗬。講話有點時尚人哈，所以呢一部分可能你係咪大家唱一些帶韻，電動應該身體就唔得不用按輕鬆，因為身體不用輕鬆，從帶韻電動可能上是還會落上，好不應該建議希望你做得進來更自然，祝福你什麼？哎，先生，三個了，咪個讀了。啊，對，可以啊，個分數。可以啊，馬秀美嘅分數。什麼先生？你下TV 94個了，因為你可能又不是上送我見了，嘿嘿嘿，哇，先沒關係，平常心啦，平常心，高莫下一筆分數行啊。就隨便，你送一禮拜糾準了哎呀，好，安尼先轉一筆當錯，哦，你下看後半樣嘅表現，好嘛？好，安子先，好啦，去做休息。稍後緊張啊，你一邊聽咗清緊張。對啊，稍後你一邊，好，啲羅家來正講下嚟，好。誒，羅球迷帶來三個字。對，聽我啦。來按了。
势，唔錯唔錯，哦，唔錯唔錯，哦，自家啲哈，唉，哦，你都唔是講難咧，就難難叫嘅，唱高中講嘅神仙都難叫嘅，真係，神仙難叫嘅，冇辦法，唔即間養出來嘅味嘅啦，係啦，係啊。好心啦，好心人。係啊係啊。專業好好教化，教化定嘅表嘅標準啦。哦，對人嘅化妝好咧。誒，唔講前三日去有去表演哦。係嘅虎口嘅呱呱節。係。呱呱節。呱呱節。呱呱節。呱呱。哦。就呱嘅啊。嘅所有嘅瓜類。哦。農產品就出嚟，乜嘅菜瓜、苦瓜，乜嘅瓜，南瓜、西瓜、哈密瓜，哦，荸乜嘅？叫荸乜嘅？荸咪較大粒。南瓜比賽。荸南瓜。南瓜，看咪較大粒，青大粒呢度。最大粒咧？688台斤。安大粒。688台斤啊！哦。有安台，有安你三十加一安台。嗰種比主公樣嘅嚟，主公嗰啲1000人公斤嘅嗰種，係啊，啊你真係神仙難救呢，係冇。唔該，行去等一下講。係，請評審先生，請幾個先生。好，你球迷手機哦，最迷就從阿弟侄子的青苔。因為佢前面啊，就上一些，就佢上百場嘅時間就多社會。而家再加上佢本身的壓力，所以都親密，嚇，所以難也都親難啦。其實佢前面3季創得很相當好，我想講，可能係機會再冇，結果都親密佢創唔出2隻詞，所以一比賽就本來就挺現實的東西，嗰時冇配數據嚇，就講生物，也都係真實的生物。當然最大的問題係。自家心理壓力狀態，我要講，到越比賽到越迷，也抗壓性就會越強。係啊，也係一般大家比賽都迷上嘅時間，冇以自己也以往嘅分數來講，不至於講，我連續兩節就會有一樣嘅情況，所以唔怕，還有機會，下擺再來，加油嚇，加油！我曾經佢先生講嘅，佢做乜做來比傳統嘅，因為28隻詞佢較好記啊，年紀多，佢記起來，流行歌曲嘅詞較多，佢記唔起來。唔過佢點會唱嘅歌詞咪清楚啊？順副歌，嘅歌詞較多咧。安尼看一下人嘅分數啦，好，看一下羅潮咪嘅分數。歌詞冇啲。對啊，排泄啊嚇，排泄是哩，安尼做下一季唔知嗰度邊個啦，哦，邊嗰個邊到前3名，哦，張哥有辦法比年度嘅嘛，但是再講，對，時間還要當久哈，係啊，好，希望都看到人啊，好嘛，係啊，歡迎，好，謝謝，回頭休息。安尼今日安尼節目，到此告一段落啦。唔錯，係啊，好唱歌嘅朋友哈，拜託夾來報名啊！打電話來，66667人，還有傳這個電話222778131，等大家來報名啊！係今日非常多謝所有觀眾朋友收看，因為呢，咁樣多謝辛苦評審團長安先生，謝謝。士蒙歌館嘅6位朋友啊，繼續加油哦！謝謝，加油！士蒙小康老師，有冇吹欣賞？謝謝小康大樂隊老師，謝謝。還有我們工作同仁，非常的努力，辛苦你。好，下禮拜我們記得準時收看呢，老年大聯隊，老年叫下來，對唔對？